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程毅。别再执着了，下载优酷国际版 APP 看《沉香如屑》吧，用你们的语言打开《沉香如屑》，和我一起沉浸式追剧吧。这样就对了嘛，握手言和，联合破案。毒性虽退，但腰缘受损，短期之内无法恢复人身。严旦所献法阵十分诡异，非凡人所不。从今天开始，你我各走各的路。我要带严旦回去看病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你来这里是为了师门任务，跟严旦有何关系？你有什么理由不让我带他回去？伤害严旦的人很可能是宫中异象的元凶。王都大量女子失踪，人人自危，所以他们都闭门不出。严旦怕是那个时候就被盯上了。我不想听你说这么多。你的职责是捉妖，我的责任是守护严旦。至于凶手是谁，对我来说并没有那么重要。我相信叶兰山的温泉定能助他恢复。哎呀，我就是为了躲你们相争才这么倒霉的，被打回了真身，如今还来，团结一下不好吗？余墨，我们下山本就是日行一善的呀，若是有恶妖给我们妖族丢脸，我们岂能坐视不管？把你那万妖之王的气势拿出来，给他们凌霄派看看，一定把那个害群之马给我找出来。再说了，如果弄清楚前因后果的话，我也可以在我的红尘路上添上一笔，这样不仅能够愚人，还可以警示。那你可怎么办？放心吧，我自己的妖缘我清楚，无大碍的。况且经历人生况味，写出动人的折子戏乃是我的大志，别再瞻前顾后的了。我相信凭借我们三个人的聪明才智，一定能把真凶找出来，到时候我的毒自然就可以解了。堂堂万妖之王，不会没有莲花经的觉悟高吧？我不与你计较，只是看在严旦的面子上，今日入宫除妖，别拖我后腿。你们两个都是好人，为什么要打来打去的？余墨。余墨，这样就对了嘛，握手言和，联合破案，我们一定要还将臣一个清白。我可没说要放了他，待此事了结之后再算总账。没问题。